顾长风，亦都为睇我一眼而死咩？天地有情尽白发，人间无义了沧桑。顾长风，既然江湖上我的余孽未了，你同我一起去制止他们，继续扮东方不败。雪妾认错，我斗胆敢冒教主之名主持教务，就是要等教主今晚回来。雪千寻，昨日之日不可留，往者已矣。教主，我不会让你再离开我的。我是一个大魔头，我的路会行走，无论你去到哪里，我都会跟着你。不愧是我东方不败的女人，视死如归。死并不可怕，要孤独这样生存下去才是最痛。着了她仲是东方不败，输赢天定，死而无怨。开四五六大，你输了。你究竟是什么人啊？我是什么人？我自己都想知道。我终于等到呢一刻，我知道佢系为我而嚟嘅。雪千寻，我哋终身开始过。